对于商家来讲的话，不是个好日子，因为比母亲节呢，整个的消费呢要低很多。在差不多100多年以前呢，在华盛顿州呢有个小城市呢叫 Spokane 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姐妹，当参加了母亲节的聚会之后，她心里有个感触，因为她的父亲呢其实过世好多年，是一个南北战争当中的一个将士。他想到父亲一生的劳苦，父亲一生呢为家庭、为国家所做的贡献。他想想之后，他就觉得说，我应该呢来纪念我的父亲。于是他就找他的牧师，就谈了一个想法。他的牧师说，是个很好的一个想法，我支持你。就后来呢，经过这个很艰难的这个奔走啊，透过这个政界的一些这种游说，那么最终呢，那么在这个差不多在1924年开始有这样的聚会，到1966年的时候呢，美国就变成一个正式的一个法令啊。那么到1973年再次就确定说，这一次呢，这一天呢成为一个父亲节。那么今天呢，普天下不只是美国，在很多国家呢都有父亲节。台湾比较特别是88节，就是爸爸节8月8号。那我对今天呢，我想我不单单讲一个父亲节的信息，我要讲到说，在一个神的计划的家庭里边，那么丈夫、妻子有怎么样一个命定？当我们今天看到整个全世界家庭、婚姻受到冲击，甚至示威瓦解的时候呢，你要晓得，神是那位创造婚姻的主。所以今天的信息非常重要。我们一起来读这段圣经好吗？我们一起来起。创造天地的来历，在耶和华创造天地的日子，乃是这样：田野地还没有草木，田间的菜蔬还没有长出来，因为耶和华神还没有降雨地上，也没有人耕地，但有雾气从地上滋润遍地。耶和华用地上的尘土造人，将生命气吹在他的土里，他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名叫亚当。第二段，那人并不好，我要为他造一个配偶，帮助他。因此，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联合，二人成为一体。那简单的几句话呢，你可以看到呢，就讲到呢一个圣经讲的一个世界的起源。这讲到说呢，人是用地上的尘土所造，阿们。但你发现没有？如果你要看以前的创造世界的过程呢，当神命令就命令，说有就有，比如天地万物、星辰月亮的，都用神的话所造的。但是唯独呢，将造人的时候呢，神多了一个工序。请问什么工序？你们看到吗？就是用地上的尘土造人，然后呢，将生气吹在他鼻孔里，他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名叫亚当。你发现没有？人跟世界任何的生物都是不一样的。哪里不一样呢？就是说，人是一个有灵的一个活人。所以这一点呢，是了解人跟动物一个极大的区别。我以前讲过，特别在中国大陆和一些就是信仰无神论的国家里边，那我们认为呢，人跟动物的差别是因为人会劳动，所以劳动创造了人。因为动物不会劳动，所以动物呢就处在动物的水准上边。但你发现呢，这些都不是一个类别的一个分野的一点。我们看到在澳洲在非洲一些原始的森林里边，好多动物也会劳动。他们有意识的，比如说用石头去这个修改这个木头作为工具他们编织他们等等，都有一个超人的智慧。但是你发现呢，无论是人，无论是这个人，你是南方的、北方的，你是开化的、没有开化的、黑的、白的、棕色的人，只要是人呢，都对上天、对未来、对宇宙的有一种敬仰。
这也为什么很多人一打雷就害怕啊，不敢做个亏心事啊？为什么人在还没有临终的时候呢，就要修坟墓？我们看到秦始皇陵、金字塔都是怎么样？人为未来而预备。你发现呢？是人就对未来有一种恐惧，对这个冥冥当中有一位未知者呢，充满了崇敬。所以这是呢一个灵的表现。换句话说呢，灵让人知道呢有没造物主。所以我们看到呢，当创造人之后呢，神不但创造他，而且说这人独居不好，我要为他造一个配偶来帮助他。所以你看到一男一女一个夫妻呢，是这样一种合作的互助的关系。那我上星期，那我们教会正好有一对夫妻啊，他们刚刚结婚。那我讲到的时候就讲到其中的一部分，就说人家庭都是上帝所创造的，所以神呢在他的心意里边呢，有几个重要的原则呢不能够改变。第一个呢是一男一女，我们也看到呢，一男一女呢不只是家庭，也是整个自然法则的一个基础。但我们知道，最近特别是在欧洲，在美国，啊，我们看到在推动这个同性婚姻的这样一个合法化。如果你要是了解上帝的计划的话，你会知道这样一个运动呢是没有基础，是非常荒唐的。那么我们看到世界都是异性吸引同性相排斥的，而且一男一女这个不只是一个好像是繁衍后代，不只是建造家庭，而且呢也传递着不同的角色。所以过一会儿呢，我特别就讲到为什么一男一女的婚姻是神所设立的呢？在圣经里边，在创世纪里边，在保罗书信里边，特别讲到这种所谓这种同性的相恋，同性这种关系呢，是上帝所憎恶的。所以我们看到圣经里边呢，有个所罗玛，有俄摩拉那个世界里有很多的邪恶，但是呢，神特别对一种同性这种性混乱呢，神特别记恨，所以就使火呢就烧了整个的所罗玛俄摩拉，毁灭这个城市。所以今天当我们面临这个时代的时候呢，有人说那个同性他们那是他们自己的事情说那是天生的，就我告诉大家这是谎言。今天说法没有一个机构一个科学家他们发现了有这样一个结果，没有的。相反呢，我们看到很多只要有同性比如是恋这种倾向的人，他们通过辅导通过信仰呢，他们走出来。我们在美国在台湾呢有一个事工叫走出埃及，就专门的帮助这样一些人。后来大家就发现呢，为什么产生这些同性恋呢？有几个原因。一个呢，他们成长过程当中有一些交友，交了不正当的朋友，引他们进入歧途。还有一个呢，就是当父母亲生这个孩子以后呢，对这个孩子有一个特别的期待比如说希望这个孩子是个男孩，怎么生个女孩呢？所以这个孩子从小就知道呢，来到世界呢不是被父母亲所欢迎所喜悦的。妈妈喜欢个男孩，我生个女孩，所以他就怎么样，尽量在父母亲面前呢，要讨这样一个喜悦。所以比如说喜欢穿男性的衣服喜欢穿女性的衣服久而久之之后呢，使他里边对自己的性别的角色呢有错乱。所以今天我们知道，无论是男孩是女孩，是上帝给的怎么样，我们都应当来宝贝他。阿门。所以我们看到在每年，我们看在全世界有很多的女婴呢被抛弃被杀戮，是很惨的一件事情。那么上帝说，无论男女都是按照上帝形象造的。第二呢，一夫妻。今天同性恋发展到欧洲、到澳洲、新西兰的时候，他们已经说夫妻不一定是一男一女，也不一定是一个，可以是多妻的、多夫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呢，神所设立的婚姻，一夫一妻呢，是保持家庭稳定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则。那你可以讲，肖牧师那我生命里我看到很多
这些属灵的伟人啊，他们呢都是多妻的。是的，我们看到大卫，我们看到所罗门啊，这些在圣经里边被崇敬的一些伟人，他们呢的确在他们生命当中呢3妻6妾，甚至更多。但大家知道，圣经呢它是一个描述性的文字，所以圣经讲的这些事情是只是告诉我们这些人发生这些事情，绝对没有包养的这个意思。而且你可以看到，当这些人呢，他们违背一男一女、一夫一妻这个制度以后呢，他们的生命、他们的家庭呢，就产生很多的苦涩。我们看到大卫的家庭啊，因为他在这个婚姻上面他走了一些弯路，所以导致他的家庭里边呢这个凶杀、刀剑不断。所以可以看到呢，圣经把这些摆到面前的时候呢，让我们有一个选择。第三就是那个一生一世。今天很可惜啊，我看到很多的家庭的夫妻呢，并没有走到一个终点。我们也知道，每一个破碎的家庭里边呢，都有眼泪。但是呢，有离异，这并不是神的心意。换句话说呢，在创造天地的时候呢，神缔定婚姻的时候呢，说是他们一夫一妻呢，2人成为一体。在圣经当中呢，这个一体就好像呢，你把一个相片呢面对面把它粘起来，粘成一体了。当你要取开的时候呢，怎么样？一定怎么样？会把另外的一个相片怎么样毁掉？所以换句话说呢，一生一世呢是上帝所给我们的一个命定。那最后一点就是说，要1+1等于1。今天呢，我们看到婚姻里边呢有1+1等于2的，我们看到怎么样？1+1等于3的，等于4的。我们看到很多外来的介入啊，我们看到小三呐、二奶呀，大家知道吧？在神的计划里边，1+1是属于1的，不是你的一半，我的一半，0.5加0.5等于1，不是，乃是一个全然的你和全然的他，当他们结婚之后呢，他们灵魂体成为一体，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但是很可惜，在这个圣经里所讲的和我们所看的有很大的不同。那我看到有一个报道，就说有一个幼儿园呢、幼稚园里边呢，就让这些孩子们呢画一画呢，在家中你爸爸的形象，说你不要讲你爸的名字，只说你爸爸像什么。就答案出来之后呢，让你跌破眼镜。就有人画的，我的爸爸是老虎，有个爸爸是狮子，有些人什么是变形金刚，有些爸爸是警察，还有爸爸什么是老鼠。你知道吧？就从这些不同的形象里边，你可以看到呢，我们今天的家庭里边，我们的丈夫其实呢有很多不同的角色和形象。那我这2年呢，我是比较少看这个春节晚会，因为我觉得我厌倦了。第二个，我觉得里边呢，它传递一个呢很奇怪的文化，你们注意到没有？至少在过去的10年当中，春节晚会里边呢，当讲到这个夫妻的时候呢，大部分的男生都是怕老婆的，不是吗？我们看到那些孝亲啊，那些家庭那些小品啊，怎么样，都是男生懦弱，女生强势。请问为什么有这样的小品出来？因为有这样的现实存在。今天我们可以看到，在网络上看到很多这个一些这个网络的一些小文章，比如说如何抓住你男人的心呐，都不是讲的正确的价值观。怎么样？你要想抓住男人心的话，怎么样？要抓住他的胃，要做好吃的东西。另外呢，你要抓住他的存折。这个呢，都不是圣经的教导。所以今天我想透过这个之后呢，我们真的要知道说，神设立男女的角色是做什么呢？就是平等，男女是平等的。所以好多人呢都以为说这个基督教呢，特别在旧约里面讲了很多男女的一些差别，甚至保罗说呢不许女人讲道，但他却不知道呢，保罗讲这句话的时候呢，
是根据当时教会的一些背景，因为当时呢，保罗牧养很多外邦人教会，但是很多一些外邦的女子呢，她们可能在这个偶像的庙里边是庙妓啊，是一些风骚的女人。到教会之后呢，她们不懂得很多属灵道理，却要呢大放厥词，所以保罗就禁止她们。所以整个的圣经里边呢，是尊重男女平等的。我举个例子，最早男女同校的是由基督教发起来的。我们知道，在很多国家里边，女孩子是不能够读书的，在中国也是这样的，女子无才便是德。当这个基督教传到中国之后呢，开始怎么样？有了学校，因为受到很多这种禁止之后呢，就建立女校。建立女校呢，不是男女分割，而是让女生能够有受教育这样一个机会。所以看到呢，神把这个建立家庭的责任给了两方，但是很可惜，在过去我们看到啊，在中国传统文化里边呢，有一个错误的观念，就是什么？男之外，女之内。请问什么是之外？就是打江山、挣钱养家。女生呢，就是相夫教子。这个好像成了中国人一个传统的一个最好的一个角色，但是不是？你发现没有，在圣经里边呢，神把很多的一些权柄、一些责任怎么样，给了男生。注意啊，你不要误解肖牧师的意思啊，在圣经里边呢，绝对没有重男轻女，而是因为创造的次序不一样，所以每个人角色不一样，所以神呢特别把这些责任给了弟兄，给了先生，给了丈夫，给了男人。所以这是我们今天呢，我们必须要了解的。那么在中国传统的父亲里边，其实呢，没有太多值得我们效仿的。请问，当你想到你父亲的时候，你会想到什么形象？有一次呢，就在刚刚过去的这几个礼拜呢，这个刘牧师呢，他们在这个有一个教会里边就分享，就是天父的爱。你知道吗？很多人呢，为什么觉得天父不爱我？因为他地上的父亲呢，从来都没爱过他。他很难想象一种男性的这样一个神怎么会爱我呢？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看到在中国的文化里边充满了很多女神。我们看台湾的妈祖，我们还有汉族的菩萨啊，什么王母娘娘，因为我觉得说这种女性怎么样才可以善解人意，了解我们里边的苦衷。在中国传统父亲里边就是一个怎么样？努力、勤俭、冷漠、严格。所以那天刘师母在那个教会就讲的时候，说是你们在生养的过程当中，有谁被父亲责骂过、冷漠过？现在想起来都心里痛的人，你们举手。结果整个的下面人呢都哭成一团。因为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怎么样？我们太多受到这种父亲这种形象的这种影响和伤害。大家知道朱自清，那是中国很有名一个散文家，他写过一篇文章，叫什么？父亲，你们读过没有？其实你发现啊，他非常想表达他父亲里边的内心的感情，但是他写不出来。一个文学家，他只能从一个背影，从背影怎么样写他的父亲。你看看父亲和这个儿女的关系啊，好像没有什么太多的话。那么现在这个心理学和社会学研究说呢，当父亲和儿女有比较好的关系的时候，可以怎么样增加这个孩子的自信。甚至有人发现说呢，当父亲和女儿的关系特别密切的时候，可以增强这个女孩子以后呢交朋友、谈恋爱、成家的一本自信心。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角色呢是不能够替代的。在圣经里边，我们可以看到呢，有很多一些父亲榜样都过来讲。
那么中国的现在的父亲呢，好像又改变一个形象了。那么中国现在的父亲呢，怎么样呢？我们看到，特别很多的家庭呢，现在都是一胎化。我特别讲到中国大陆的父亲怎么样，开始怎么样，就供给孩子一切的需要。我过去所没有的，我今天怎么样？我要用我一切的努力，让孩子得到最好的教育，得最好的一切，还弥补心里面这样的空缺。但我告诉你，这也不是一个明智的选择。所以圣经说呢，一个父亲呢要担当起家庭的一个属灵的一个带领，也带领怎么样家庭一个价值观的带领。你家庭看重什么，你儿女看重什么；你家中喜好什么，你儿女喜好什么。所以孩子没有办法不从你身上学到你所有的。所以这是对我们来讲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警惕。那圣经当中呢，我们看到有很多的父亲，我记得我过去几年都讲过一些负面的一些例子，比如说我们看到我亚伯拉罕啊，他不是一个好的父亲啊，他疏忽家里的责任，也不是好的丈夫啊，甚至在那个大难当头的时候呢，他逃脱。大卫也是。但是呢，我看到圣经里边呢，却讲到天父的爱。天父呢是无私的，天父呢是慈爱的，天父是怜悯的，天父呢是一个饶恕的。在路加福音15章里边，有讲了一个浪子回头的故事。就我告诉大家，那不是讲人间的故事，而是讲到当我们人走失之后呢，天父期盼我们回来，来到神的家里面。所以那段圣经说呢，当那个小儿子把财产拿出去之后呢，挥霍一空，最后回来的时候，他说：“我不要当儿子，我当仆人就够了，有口饭就够了。”他对这个家里他不再有什么期盼了。我这个样子，谁还会爱我呢？但圣经说呢，当他往回家走的路上，他的父亲怎么样？远远的就看见他。但你知道吗？不是他回来寻找父亲，而是什么呀？父亲来等待他。所以今天我们要知道，我们今天每一个坐在这里弟兄姐妹，我们蒙恩得救，不是因为你比别人好，也不是亲戚朋友介绍你，不是你拿到单张的，而是神的爱怎么样寻找你回家。所以这今天呢，我们一定要了解的一个重点。好，下面我们就比较实际啊。先生是家里带头的，请问，如果你是个太太的话，在你婚前的时候，你对先生有没有一个选择的一个标准？我本来今天想给我们年轻人讲的，结果很多人都没有来啊。我们才知道大陆呢现在有一个很著名的一个相亲节目，叫《百里挑一》，是不是？好像还有什么？还有那个《非诚勿扰》，还有什么？很多。我不知道你们看完之后呢，你们有什么样的感受？我老实讲，我看了一集后我就不看了。为什么呢？我觉得呢，这来讲了一个什么错误的价值观。第一个，身高；第二个呢，有没有房？第二是学历；第三呢，有没有房？有没有车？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呢，择偶呢，我们完全怎么样？放在他目前所拥有的那个财物和地位上面。但我告诉大家，大器晚成，阿门。这样的百里挑一呢，让很多有志向的、有可以成气候的人怎么样被排除在外？因为这是一个什么？一个属世的一个价值观。那请问，圣经里怎么样来择偶呢？我告诉大家，亚伯拉罕要为他的儿子呢以撒要娶个妻子。就要他的怎么样仆人呢出去寻找，接他仆人就走到一个老远的地方，是他的家乡。注意啊，因为在那个时代呢，通常要找本族的人。然后他祷告说呢，求神的为我仆人就是预备这样一个女子。
结果谁又出现了？利百加出现了。当时呢，黄昏的时候，这个老仆人呢牵着这个牲口呢，骆驼又渴又累。然后呢，他就问那个利百加说：“你能不能给我给点水喝？”就利百加呢，就欣然答应。你知道那个地方是缺水的。然后不但给他给水喝了，而且呢，把这个牲口怎么样，都引够了。你要知道，骆驼喝水可不得了啊！骆驼喝一次水的1个礼拜可以不喝水。你想看一个女子，一个弱女子，一桶一桶打来，然后骆驼一桶一桶喝掉，她没有任何的怨言。所以当时呢，亚伯拉罕看了之后呢，就立刻知道说，这一个好心肠又肯帮助别的人怎么样，是一位好妻子。所以他立刻怎么样，决定向他的父母亲呢要提亲这件事情。如果换到今天的话，那可能这个单水还不够啊，要问你的家底如何啊，身高怎么样。所以一看到今天呢，我特别鼓励我们当中这些弟兄姐妹啊，今天当我们面临这个世界的时候，有很多一些思想怎么样涌进来，你要小心。那比如说，我们好多这个男生的要求是要高富帅，是不是？肖老师也没有落伍，对不对？还有呢，女的什么呀？要白富美啊。但你发现没有，这些呢都可能要变的。所以上个礼拜呢，杰克和艾米结婚的时候，我给他有一段婚姻誓词，就说今天在你们的面前啊，当你们结为夫妻的时候，无论是顺境还是逆境，还是健康还是疾病，啊，还是贫穷还是富足，你们怎么样？要看重这个约，永不分离。所以发现，看重外表的，你外表怎么样？会衰老。你头发会白的，你脸上会有褶子的，青春不在的。你看重钱财的，一场风暴，啊，一个股票下跌，可能就什么都没有了。甚至你的身高也会变，可能思雨不会变啊，你太高了，变得可能更。但是怎么样？这些都是外在的。但圣经怎么样说呢？说信和不信的不可相配，不能够同负一恶。换句话说，今天呢，我特别鼓励我们当中基督徒，当你们选择这个对象的时候，你要祷告说：主啊，求你赐给我一个怎么样，让我能够志同道合的。因为圣经说，信与不信的呢，不可相配，不可以同负一恶。所以这是一个原则。你说，哎呀，说现在信主的很，那不是信主的很少。当你愿意去求的时候，神就把合你心里的怎么样摆在你的面前。这么多年，我们小牧师看了很多很好的弟兄、很好的姐妹，因为在选择婚姻的道路上边没有按照神的话去做，结果呢，带来很多的一些怎么样悲惨的故事。他不但自己生命不能够成长，而且呢，家里面一塌糊涂的。所以今天我特别鼓励大家，不要啊，你百里挑一，要挑神的儿女，这是一个属灵的宣告。第三就是去除咒诅，承受祝福。你知道吗？在圣经里边有一个属灵的规律，当你父辈啊一些不好的事情怎么样？会影响到下一代，但同时呢，上一代的祝福呢也会临到下一代。所以，当我们比如说我们的父辈啊，比如说有暴力啊，比如有这个毒品啊等等有这些事情的时候呢，在主里面宣告说，求神怎么样拦阻我的祖祖辈辈这些不好的事情，今天不要临到我的这一代，而要求神怎么样？赐给我祝福。你不要小看啊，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宣告。你会发现呢，父辈呢总是重复做一件事情，这可能是有一个习惯的传递，有灵里边的一些这个连接。那今天我鼓励大家，
你可以回去想想看，在你的父辈，包括你的母亲啊这一代、两代家庭当中，有任何你觉得是不好的事情的，直接宣告说，求神怎么样，用十字架拦阻我的上一辈的咒诅，而且呢，求神祝福这新的一代，阿门，就把那个链条打断。所以你会发现，比如说儿女有些比如精神上的疾病的啊，那医生都会问说，哎，请问你的父辈有没有这样的病，叫遗传病史？这从医学上来讲，在灵里边的很多你发现啊，同样的事情怎么样会传递到下一代？在圣经里边太多的例子，你看，我们看到这个亚伯拉罕和以撒和雅各啊，都是做重复的事情，所以需要我们做一个这样的祷告。下面呢，我给大家列了10个啊，想产生问题子女的10大原因。换句话说呢，如果这10个问题上面你不去注意的时候呢，你可能怎么样会重蹈覆辙。第一个呢，满足要求有求必应，就是说你要天上的星星呢，爸爸也要想办法给你去摘。第二呢，任其发展，不闻不问。我特别要强调说，在美国呢，是一个强调孩子去自然发展的一个国家，是对的。但是呢，全然放开、不加指教的是很危险的。所以今天我们可以看到，在美国很多的有识之士呢，也发现呢这种思潮带来的弊病。你要知道，在美国以前不是这样的。美国至少在60年代中期以前呢，有很多的规矩的，有很多这个法则的。但是60年代之后呢，开始有不自由的这种法则，因为这个孩子呢，你不要管，他会自然生长。结果发现呢，美国教育其实出了问题。所以今天呢，我们当然中国文化又是另外一点啊。中国文化呢，说的凡事呢，父母亲都要去管教、去指点，孩子呢没有自主性。所以我们要在2个文化当中呢，要找一个平衡点，就是给孩子发展的空间，但是呢，却给孩子给及时的这个指点和管教。所以圣经里边是要管教儿女的。第3呢，是不良的习惯视而不见。比如说小孩子有些不好的习惯，然后父母看到之后呢，也不去管他，这样呢，他就会助其发展。还有呢，以貌取人，爱富钱贫。比如父母亲呢，喜欢用这个外貌或者籍贯或者穿着、贫富来看待别人。你知道，以貌取人其实是一个非常不对的一个价值观。如果你今天用这个方法来看待别人的时候呢，你不用教，你的儿女以后也是这样的，他看别人是以貌取人的，是嫌贫爱富的。就是换句话说呢，你将你价值观呢就输给你的儿女。还有呢，信仰自由，任其发展。圣经在申命记第6章说呢，你要将神的话教导你的儿女。无论坐下起来，行走的都要告诉你儿女。所以今天呢，我们很多做基督徒的父母都觉得说这是个自由的国家，反正信仰呢让他去自由好了，但却不知道呢，却失去了我们做基督徒父母的一个责任。神让我们怎么样把这样的信仰呢带给我们儿女？因为人当幼小的时候呢，一个信仰扎根的时候呢，会带来一个很大的一个影响。我们看到在美国历史里边有很多著名的人物比如说像我们看到林肯总统华盛顿都是父母亲从小怎么样给一个很好的信仰，所以历令他一生的道路不偏离。还有呢，生活起居居功待劳，这是中国的父母亲太多了。那我们最近我们看到，特别是我们看到在这个很多的中国的儿女上大学我就最近听说呢，这个儿女上大学，父母亲呢在旁边呢也买栋房子
然后呢给孩子穿衣服啊，穿什么呀，吃什么呀，都是这样的。那我们教会有一位人呢，今年30岁，直到今天他吃饭吃什么饭，爸爸妈妈都在意的不得了。这孩子长不大嘛，所以生活起居呢怎么样？给一个他自我成长的空间，好吗？不吃饭就饿着去，他饿了自然合适。还有呢，开放放纵，引狼入室。我再讲一遍，因为有些呢，我对开放媒体，引狼入室。以前有个故事，就是当那个妈妈走的时候呢，怕小孩有危险啊，就不得这个妈妈走了以后把门关上，是不是？然后狼进来说是好羊乖乖把门开啊，结果当你把门开的时候呢，怎么样？狼就进来把羊给吃掉了。今天我们好多父母亲呢，门关得很严，但是呢，网络打开。你要看今天的好多网络呢，带给孩童呢很多不好的影响。所以父母亲呢，应该怎么样？在这方面要来把关，知道辨别，特别在幼小的时候呢，让孩子怎么样？不要受到其影响。还有呢，夫妻争吵不比子女。换句话说呢，夫妻当中呢难免有些争执，但是当我们把争执公开在儿女身上的时候呢，又产生2个不好的影响。第一个呢，儿女对婚姻呢就产生一种恐惧感，觉得说这个夫妻就是天天吵架，那我以后结婚呢也是天天吵架，这样的婚姻我要他干什么呢？所以为什么这么多宅男剩女？我告诉你，这个是有原因的，因为是看到太多了，我不想要过爸爸妈妈这样的日子。这第一点。第二点呢，其实呢，父母亲很多呢可以在私下来沟通，而且让儿女呢不要卷入当中，让他们怎么样有一个安全的感觉。所以有一个婚姻辅导家就说呢，一个小孩子晚上呢经常就是害怕，后来了解出才知道的，他爸爸妈妈经常吵，当一吵架的时候呢，儿女缺乏一个安全感，所以夫妻争吵呢，你要避开儿女，让孩子呢不要过多的卷入父母及争执当中。第二个呢，不要逼迫儿女要站队表态。我们中国的父母都会说：“你爱我还是爱爸爸？”说爱爸爸，你爱谁？爱妈妈，爱谁？久了之后呢，他不上当了。说什么呢？我也爱爸爸，也爱妈妈。为什么呢？他们不愿意在这个当中怎么样做一个危险的选择。极力护短，共同对敌。比如我们小孩在外边受了屈了那一般这个父母亲本来2个人意见不一样的，这时候怎么样就挺身而出然后呢，不管孩子有什么缺点，只要别人的孩子打了我们，欺负我们怎么样？说人不犯我不犯人，人若犯我必犯人，就教导孩子一个错误怎么样处理冲突的这样一种方法。我们今天看到太多的一些中国新移民来到美国，为芝麻大一点小事情大打出手，结果呢前途断尽。为什么呢？因为从小父母亲教他这一手，最后呢就是一个不择手段争名夺利。特别在今天，我觉得这个中国人的名利思想太严重了我们看到太多造假的为什么？就为了名，为了利。其实呢，很多时候呢，我觉得名利思想呢是中国传统文化的给我们给了一些这个影响。其实留名是件坏事情，在圣经里边甚至说的，你们选同工的时候，选执事的时候怎么样，要有好名声的。换句话说，名声是应该的，但是呢，你不应该怎么样？不择手段的争名夺利。我记得我那一年的这个
母亲节我讲过一个故事，是个真故事。在加州中学校，在复活节的时候呢，他们要捡这个复活节的这个彩蛋。大家知道这是西方的一个传统。在复活节的早晨呢，小孩子就是捡彩蛋，这彩蛋是预先的大人把它放好的，然后根据彩蛋的多少呢来评胜负。在那个中学校在加州呢，也组织这个活动，就让爸爸妈妈呢，这个中学校的家长呢，就去把彩蛋就放在草丛里边呀，放在一个树下呀，然后呢开始吹哨子，就开始捡。没想到最后捡到彩蛋的全是黑头发的，那黄头发的一个也没捡上。他们就纳闷说：“这奇怪，你也没有 GPS， 怎么找到的呢？”后来才发现呢，这些中国东方的父母亲把蛋藏完之后怎么样？都告诉儿子说：“哎，在那个地方有几颗，那边有几颗。”请问哪个孩子赢了，哪个孩子输了？我告诉你，这黑头发的小孩子输了，他们捡了彩蛋，却怎么样？丢了诚信。阿门。这就我们看到太多这样的例子。今天你要想让你的孩子成为一个有用之才，而他能够正正直直的活人，能够成为这个时代这是顶梁柱的话，你不要忘记这10个问题呢，从现在就抓起。有人说：“哎呀，那对不起，我的孩子大了。”但是怎么样？你从现在呢，仍然可以为你儿女来祷告。阿门。我们在这个社会里边呢，有一个社会有个家族学啊，就是专门的研究这个家族的啊，这是一个社会学，就研究的有2个家族啊，都在这个几百年前呢。这2个家族呢，由于不同的家教、不同的传统、不同的文化呢，结果这下来呢，100-200年下来之后，你发现呢有很多不一样。这边这家呢，我们看到有做妓女的，有早逝的、被捕的、杀人的啊，100个人平均入狱13年的，100人9徒，190为娼妓的。另外一个家族，我们看有信仰啊，当中呢有做执事长老的，做牧师的，做大学教授的，做校长的，做作家的，法官的，参议员的，众议员的啊，还有一位美国的副总统等等。你发现呢，不同的家族会有不同的结果。阿门。所以今天我们父亲节的时候，特别勉励当中的父亲啊，或者说弟兄，不要轻忽在你身上的责任。你要知道，你的价值观、你的信仰会影响整个的家庭。阿门。我们做妻子的呢，也给我们的先生呢给一点空间啊，让他在家里边呢怎么样，真的能够来领导这个家，而不是做老鼠。阿门。好，我们下边我们唱首诗歌好吗？这首诗歌是很欢快的一首诗歌啊，就这2句的歌词。你看天父上帝赐给我们的是何等的慈爱，使我们得成为神的儿女。就这么2句啊，我们一起来试着唱。我把吉他和鼓在一起很好听啊。天父上帝赐给我们的是何等慈爱，你看天父上帝赐给我们的是何等慈爱，使我
的生命当中，你可能有一个慈爱的父亲，你可能有一个严厉的父亲，但我告诉大家，你要为此来感谢主，因为无论怎么样，天父何等的爱你。在这个父亲节将到来的时候，就求主你祝福我们当中每一位父亲，每一个家庭。若说我们的父亲今天还健在，我要对他说，谢谢父亲你所付出的一切，也祝福他在人生当中，他能得享上帝的恩典。若是你的父亲在你年幼的时候严厉的对待过你，或者惩罚过你，甚至虐待过你，但今天在主里边，你要饶恕你的父亲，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爸爸在这个时候，让天父的爱大大来充满我们的心，让我们知道父是何等的爱我们，让我们知道今天我们属于上帝的儿女，有上帝的保护和看顾，我们不孤单，我们也不害怕。哈利路亚，赞美主！求主祝福每个家庭，家庭有难处的，有悲伤的，有眼泪的，求主你亲自来擦干，亲自来保守。我们相信你的恩典够我们来用。谢谢主，我们这样祷告，这样祈求，是奉我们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大家请坐。